超可爱的。所以我们就是要去绕所有的景点。Happy？ 阿玉说这台车很像我们台湾农用改造的万里长城。欧洲最小的街道，最后一天一起准定馆讲物件，哇，觉得有点浪漫。好久来，今天应该是在布拉格的倒数第2天。那我们今天行程一样也是会简单，因为考虑到就是有长辈嘛，所以没办法走太远。我们今天就是会请一台老车，复古的车，然后载我们到知名的景点就晃过去。大概1个小时半，然后这1个小时半价格差不多175英镑，4个人我觉得还可以啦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出发了，因为车子应该在楼下等我们了。超可爱的 ，Oh yeah, I want to see the front 。所以我们就是要去绕所有的景点。Happy？ 基本上呢，就是还有冷风进来嘛，然后但它椅子是有暖气，而且我们有被子。司机说你可以就是搭这个车，你可以看到整个布拉格，但是你也可以感受到布拉格，因为那个路就是很多石板路，所以就是搭车会 Oh my God 很晃。阿玉说这台车很像我们台湾农用改造的，这个复古的车这么可爱，他说这是农用改造的车。哇！从上面看下去有点漂亮，都是那种砖红色的屋顶。这个他们就是说很像万里长城，但它不是万里长城。I'll show you the and so and then over there on the right side is Charles Bridge. You see the gate and actually you can't see the Charles Bridge now. 这个司机说，这个他因为他的车子的轮胎如果可以吻合这个轨道，它就不会那么的晃，很酷哎！就是开在那个电车后面。这边有一个红绿灯，那个是小小的街道，就是你红灯才能要停绿灯要走。整个欧洲最小的街道，所以大家都在那边排队想要过那个街道。Do you know Franz Kafka? 今天天气好，所以我们看到了城堡，下来看看。然后上面那个国旗在上面嘛，就代表这里的总统在里面。只是说英国是女王在里面，或是国王在里面。天气好的时候拍起来就好漂亮。所以从城堡上面看下去，真美。这个就是结束之后，你可以选择你要去的地方。当然是我们选择直接回饭店休息，就是各种休息。今天是2024年12月31最后一天。我们昨天搭完车之后，就那个复古车结束之后呢，就直接回酒店休息。就因为今天我们需要早点起床，也没有很早起来，就是比平常再早一点。然后今天的行程就是我们要去搭船看布拉格，而且搭船不是只有看，就是坐在那里而已，我们还要吃饭，就是在船上用餐，是不是很浪漫？最后天做这件事是不是有够浪漫的？好，我们现在要出发了，因为你要先到那边 check in， 然后等一下，然后再全部的游客上船之后才会开始用餐。好 ，Let's go。今天的天气也算好，没有雾茫茫的。我们下车了，现在要去找搭船的地方。就你要自己 scan QR code， 然后自己 check in。OK。这浪漫呢，最后一天一起准定馆讲物件。哇，好像很不错哎！天哪，哇，觉得有点浪漫。我觉得这个比伦敦的船好多了，因为它的玻璃是很干净的，伦敦的船玻璃很不干净。进来的时候呢，他就给你一杯迎宾的饮料，那一杯迎宾的饮料就是酒精，很少，但是我一喝完，我整个脸现在就是在泛红。很
很烈。我觉得我再喝一杯，我就可以睡觉了。这好像是 buffet， 你就可以自己来这边拿，东西超多的。那边有一只不知道是火腿还是鸡，盖起来我不敢开。出发了哦！唯一美中不足就是大家要排队来拿食物，好惬意哦。然后阳光出来真的好漂亮。我们现在正经过了查理大桥，非常的漂亮。船上的食物是我觉得很好吃，跟我在伦敦相比，这边的这个比较好吃，是有水准的。你会觉得不是只有看这个景品，就是也会享受这个食物。它这个就是要让水不要流那么快，就是让它有一个缓降的，那我觉得很酷。天气非常好，所以我要走到船外面看看。哇！现在船是在排队，那边有红绿灯，现在是绿灯，所以有一艘船会先过，然后一个一个过。动了，再一台就轮到我们了。另外一面就是红灯。个人觉得搭船游布拉格也是带长辈旅游很推荐的一个行程，因为很舒服，然后你也是可以看到很多漂亮的景点。天气好的时候真的是怎么拍怎么漂亮。而且如果你喜欢拍桥的话，你一定要在船上，就是这样你才会拍到整个桥，不然你是拍不到，你就会拍到一小段。然后很多桥，就除了知名的查理大桥之外呢，就是每隔一段距离就会有一座桥，每一座桥我觉得都蛮漂亮的。老实说，我觉得布拉格有一点像布达佩斯，只是说匈牙利那边是比较大一点，然后布拉格小一点点，都很漂亮。天气好的时候，天气不好的时候，就是你看过去就是都雾雾的，看不到什么东西。哇，看这个好酷哦！超酷的，那个是隧道，就是车子会从那边出来，感觉是原始的那种岩石。我们现在要转向，所以这个游船的行程差不多要结束，所以我们这个影片就要到这边结束。虽然说我这个影片上的时候已经2025年了，但是因为今天是12月31，所以我还是要跟大家说，大家新年快乐 ，Happy New Year。Happy New Year，再见。